没有，这叫做什么？这叫做徐静平嘛？什么叫徐静平？就是说，哎，我如果今天看你谢国梁，我觉得你的市政做不好，我想要罢免你的意图，我在网络上，在任何的社群媒体上面发文说，我觉得谢国梁这样做不行啊，我们迟早要发动罢免他，这会不会就是代表他说的，哎，我们在一年前做这件事情，是不是就违法？嗯。对嘛，这叫徐静平嘛，对不对？所以我们难道不能有罢免他的意图，然后一年后之后再来发动？所以意思是说，连署书都不能出来。如果以国民党现在的方针的话，不，你连讲都不能讲，连讲都不能讲啊！他刚刚讲是说宣传呢、欸，那也不行。对啊，不行啊！我难道不能偷偷传，跟大家murmur说，哎、欸，我觉得谢国梁真的做得很烂，你连批评市政都不行、啊，你管太多了吧？对啊。对啊，我就觉得这很莫名其妙，什么叫市政？就是说你有罢免的企图。对，什么叫做宣传这件事情？我们不知道它的标准在哪。现在是要这段节目关掉是不是？我们都不能讨论了。那就是你做的烂，难道我们不能评论吗？这件事情让人家觉得很荒谬嘛。再来话说什么？你看他昨天扯那个 Net 也是一样嘛。徐小新现在做这件事情，知道到底要干嘛？他就是独孤求告嘛。他就是等着 Net 要来告他，接下来又要来炒作一波声量嘛。但你要知道说，徐小新现在身上到底有多少案子在跑，尤其最重的就是他泄密那一条嘛。哦，所以这样多案齐发，我不知道他这样搞自己，哦，这样到底对他是有利还是不利？再来我要讲的是说，徐小新，哦，你看他昨天他讲这些，然后现在要扯那个 Net， 我觉得他很有计划性的，就是要摧毁Net 的商誉嘛，然后要来转移大家觉得说，哎、欸，这个罢免谢国梁是不是有他的正当性？不是摧毁前男友的那个名誉吗？因为前男友说、哦、想说，对对对，可能前男友就觉得前男友就觉得躺着也中枪，你知道吗？就觉得关我什么事情？而且我们又查不到前男友到底要怎么样去查呢。对，但是我讲真的，一码归一码，你知道吗？就是现在。国民党不断告诉你说，哎、欸，这个 Net 他们败诉了、哦、所以呢，这个谢国梁的执法有正当性。但明明这 Net 现在因为那件事情还在上诉嘛，那两个是不同的官司。嗯、Net 他要所谓的这个那个基隆市政府赔偿他们5000万，是他们新建2到4层楼的那个他们当时建造的那个成本嘛，他希望基隆市政府可以赔给他。那这件事情上一次法院判败诉，但现在还在上诉嘛。那另外一件事情是什么？是谢国梁被判强盗罪这件事情。哦，谢国梁被指控哦涉及强盗罪这件事情，现在也还在也转才刚转成所谓的侦治案，还在调查嘛。所以两件事情是不同的，但是问题是现在国民党在宣传就把两件事情混在一起嘛，告诉你说罢免谢国梁没有正当性嘛、嗯，然后再加上你看昨天徐小新又去，等于说他有意图性的去想要毁坏 Net 的商誉嘛，那接下来就等 Net 去告他了。那我讲真的啦，现在整起事件哈、哦，其实你要知道说罢免谢国梁。不是只有 Net 这件事情呐、啊，然后再加上你看徐小新刚刚这样讲，他很明显就在告诉大家说，哎，那个联署啊，完全就是像赵少康，就像柯文哲讲的那样嘛，就大量的抄录嘛，再填日期啊。那我讲真的，你们这些没有住在基隆的人哈、哦，你们要去多了解基隆的这个市民的一些感受，或者是基隆的生态，我们大家都尊重，但不要在那边说这些风凉话。我觉得这是在干嘛？这在帮谢国梁吹票，吹什么票？吹同意票。嗯，好，所以请教瑞德哥，因为刚有个最新消息，大家想说下午这个修选罢法修的怎么样嘛？那刚刚说高金素梅还换了这个委员会嘛，对不对？跑到另外一间要去开会嘛，是不是要杀这个民进党立委一个措手不及呢？但你看啊，现在会不会国民党的立委都呈现这样的姿态呢？除了像徐小新之外，像有陈雪生啊，提出了法案之后呢，就直接来呛说来罢免我啊！但是你想想看。你可能不怕，你很稳，你不怕，但叶元之他们会怕啊。对，没有错。那么马祖的立委陈雪生，金门的立委这个等于要陈玉珍，他们的说法是说啊，那么缺工缺料，那我们台湾也缺工缺料啊。缺工缺料就是你要修改离岛相关的条例，然后呢避开了国安法，避开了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避开了这个采购法，你们最大，因为我缺工缺料，所以我们最大，所以我们修改了以后。中国那边怎么样怎么样都可以过来，然后还举之前的例子说啊，之前他们也有怎样，他们也有怎样等等了哦。那么旧法严法啦，如果有需要有什么这个比如说你要盖什么建设或干什么什么原料无微博对吧齁、哦、在商言商，那你该怎么办就怎么办。政府如果能够协助啊、包括地方政府中央政府能够协助，我也不反对，因为呢在商言商为了建设，你们只要不违法，然后呢只要有这个包括不要说离岛，包括台湾本岛都 OK。但是你们必须要循法而行啊，一切都要依法行政，不是拿缺工缺料这个做借口，我什么都可以，开什么玩笑，缺工缺料什么都可以。那么如果大家都这样干的话，那还要中华民国宪法干什么？中华民国宪法比不过一个缺工缺料嘛，哦，那甚至于还怎么说，陈雪生还说不然你们罢免我好了，我的天哪、啊，我告诉你，堂堂中华民国的选出来的立法委员竟然说他的祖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
我想这就是台湾最大最大的一个悲哀，利用。那么在中华民国台湾好不容易拿得到的，人家去抛头颅洒热血，牺牲自己的身家财产去换到的那个相关的自由，然后来讲这种话就对了哦。那么除此之外，事实上呢，这也是哦，我们现在为什么跟你讲国民党哦，在测试人民的底线在哪里？不管今天最后的结果是怎么样，今天如果硬要国民党，不管你是换这个相关的开会的办公室，那你要怎么搞？你硬要今天给他过的话，你们就是不断的把人民的怒火一直往上冲。你这个所谓黑箱扩权哦，国会黑箱扩权法案已经往上冲了，然后你现在连罢免都不让人们再罢免，几乎不能罢免。刚刚大家讲的好，连讨论都不能讨论了。什么叫做一年内不准讨论啊？一年内不准讨论罢，不能讨论罢免了。世上有这样的事情啊？我们，你不是说言论自由吗？言论自由我还不能讨论，我讨厌你，我一年后要把你罢免，哇，糟糕，违反这一条。那、我们现在规定的到底有多严格啊？除了不能讨论之外，是不能连署书，或是不能发送，连宣传都不行了。干脆直接立法，中国国民党跟民众党立委严禁禁止讨论罢免，禁止罢免，干脆这样就好了。只要有选举法，就不要罢免。你干脆这样就，你干脆这样就好了吧？当选了，你干脆当选得连选连任啊！当选了就直接一任罢免。生生世世直到永远。你们不断的在测试人民的这个底线。我跟你讲哦，你在引爆这个怒火。现在今天高雄都39.8度了，老百姓已经会一把火很那个了。你还不断的往上面这个淋油，你知道吗？再来，他这个过了以后，大法官什么？大法官被给你转播哈，先给你15个对不哈？15个都要全部同意了，不然的话。搞不好连提议大法官把你废除，哎，什么都来，然后呢，救国团也不算，20000坪国家的土地对吧？哈，哎，不算，还给救国团啊。然后呢，16亿，全部是救国团的。然后再来，他不会动妇联会吗？什么以前之前的中广的土地全部都回来，他什么都会做，中天新闻台也回来，什么都回来，你干脆说警备总部你也回来好了。哎，但瑞德哥，你看你跑新闻那么久啊，大家都说会有政党轮替嘛，那国民党现在他们这样子搞。是后面还要再继续选下去？我跟你保证，2026年一定很多县市会政党轮替。为什么？因为2026年国民党执政的一些县市已经满了2届啦。所以你们现在这样搞，你们不断这样弄，你当人民是塑胶的吗？你看看韩国瑜的前车之鉴，韩国瑜做了什么事而已，就有939,090票，比89万把他当选的人，哎，把他要多4万把他罢免掉。你们这样太可恶，欺人太甚，欺负台湾人民到了极限了。不是，我要补充的是说，我觉得国民党，你如果说你要强行要过，你就直接表明说，对这个罢免案我是强行要过，你不要在那边假惺惺说，哦，我们还要会好好的跟你讨论。为什么今天下午这个突发？现在呢，国民党使出一招，因为民进党今天早上不是发动假动吗？所以他们先在内政委员会占了主席台。那现在占了主席台之后呢，就是避免国民党你强行要这个念，然后把它强行通过嘛。所以现在高基呢，他们用了一招，就现在要把这个会议呢搬到101的这个教育文化委员会，他们去租了另外一间的会议室，因为内政委员会已经被民进党占了。他8分钟前宣布散会了。所以哦，8分钟，散会了。我先一日好几遍。我先把你骗到内，我先把你到骗到这个教育委员会。他们最一开始打的如意算盘是说，如果我先移到教育委员会的话，哦，那我可以在这边直接宣布开会，然后我可以进行把法案通过，或者是说啊，把这个民进党的立委骗过来，然后呢再杀回内政委员会。他们那时候有通盘考量好几个啦，结果没想到他最新的消息是，刚刚已经就宣布散会。玩几次？因为如果他们要拼这个会期一定要过的话，这个还要玩几次？因为刚刚还有一个最新消息，包括王宏威啊，他们去中正一分局啊，去告说民进党立委绑架议事人员。绑架议事人员，对他们刚刚真的去告发说民进党绑架议事人员，说不去开会。哇塞，现在已经可以不要这样浪费警力吗？对啊，你要去告，哎，这个我会觉得说，哇，那坦白讲，我就回过头来了，就是今天国民党使出这么多招，你就直接承认说，对我今天就是要修法，我就是要去救我的立委，要救我的谢国梁。可是你现在用一大堆理由，哎，因为是有里长来跟我澄清啊，你又不敢正面去诉说到底你的理由是什么，然后为什么连这个一年之内都不能讨论，你这个就是直接很摆明了，就是一个鸟笼的，就鸟笼这个罢免案，就是要没收民众的那个罢免权嘛。我觉得这个真的太恶劣了。